市售的杏仁酸基本上来说，通常都是浓度比较低的。那它的配方也会做成比较不容易穿透皮肤的部分。居家使用来说，它可能擦上面不一定要洗掉哦，那可以就是放到 overnight， 明天早上洗脸再洗掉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是做疗程的杏仁酸，它基本上来说，它的 pH 值酸度会比较高一点点，所以基本上来说，这个是需要就是专业的人员去做操作才行。哦，那这部分来说，在脸上涂上去之后，那可能针对部位不一样，它停留时间会不一样。那达到治疗终点或时间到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就必须把它清除掉这样子。那如果出现了霜化的现象的话，比如说有局部变白的现象的话，就必须被迫提早要终止局部的地方。所以这种东西，因为它的侵蚀性比较强，所以一定要专门的人去受过训练的人去做处理，去做一个疗程的一个控制才行，而不能在居家使用，要不然会容易造成灼伤的问题这样子。